既然是你予我的囝，那安尼，why not？伊是我的嘛，我问为虾米到有虾米结果无嘛？伊毋是别人的嘛，伊袂当送互别人嘛。既然是我的，就是你予我的祝福，予我的性命功课，予我通过我所有的，诚做我的祝福。上帝把咱所有的，毋是干那咱的财情、咱的岁数、咱的青春、咱的财富、名声甲地位，包括啥物，囡仔嘛是咱的祝福，嘛是咱学习的对象。所以当做囡仔，伊搁较知影人生的意义，搁较知影家庭的价值，搁较珍惜阿老母的亲情。所以因安尼一家三代夫妻照顾行出来，行出来先行出来家己心的乌影，因无搁看家己囡仔怪，伊知影迄是伊的宝贝，伊嘛无搁看出面头尾安怎看因兜，安怎这是我的囡仔，所以真坦然去面对，带伊的囡仔出去，去菜市啊，去倒，伊袂搁家己的囡仔锁伫咧厝内，伊嘛真坦然来面对别人的指责，别人无共款的眼光来看伊的囡仔，伊讲这就是我的囡仔，我的囡仔若是重度自闭，会当做到安尼。你的囡仔讲啊，伊好骹好手，伊敢有比我的囡仔搁较好？无人甲伊。若重度自闭的囡仔，敢行出来徛伫头前，咱叫一个正常囡仔徛伫遮，伊骹过错，安尼伊敢有比较老？对，无较老。所以你有啥物好骄傲？你凭什么用异样的眼睛看我的小孩？我的囡仔所表现出来是上帝予伊1000尔，但是伊做5000呢。你的囡仔是上帝予你5000，但是伊敢1000尔，有啥物好夸口的？即对父母知影，这是因的囡仔，因所一世人的精神，一世人的青春，就是要为着即个囡仔，看做像是为着伊牺牲付出的，但是即个囡仔用正面来回报伊，所以伊感觉这就是亲情。这就是家庭，这份疼，扶持因，带领因，四过去做见证，互人知影上帝予我是上好的，毋是上歹。是咱今日所看的圣经在，当即阵学生咧礼拜耶稣，伊嘛知影耶稣是啥上帝囝，伊嘛知影耶稣讲是圣经的真理，耶稣讲的伊拢知。耶稣做的，伊嘛知，但是迄个知甲真正的知有合做伙无？无啊！拄仔亲像迄个老爸，拄仔礼拜伊的囝是重度自闭的，开始咧看者哦，啥物镜头，啥物啥，啊我知，但是正经拄着咧，会掠狂，会惊，会毋知要安怎，会杀无涨。这学生拢讲耶稣，我会知，我著缀伊遮久啊。但是当耶稣伫水面咧行时，伊讲耶稣是啥？鬼啊！你甲恁爸爸讲，迄个鬼啦，鬼来啊！你当叫拍你。你甲恁母讲伊行来，你看鬼来啊！你袂安尼讲嘛？因为你知迄是你的老爸、你的老母，你毋敢讲伊鬼来。你知影伊是你的老爸老母，你对伊真明白。但是学生对耶稣，伊会明白安怎？只是伫头壳内无完全。所以伊看见耶稣有法度甲水变做酒，你才讲哦，耶稣会当甲水变做酒。哦，耶稣会当关闭，哦，耶稣会当关闭。哦，耶稣能做，哦，原来耶稣会晓做呀，原来啦，嘿，啊你还讲原来表示啥物？啊你就毋捌啦。你是看伊做啥，才知讲原来伊会当，表示你无明白即个人。你若知影讲你的囝会当做个啥物，你就讲你做得到啊，我知道你可以啊，你要加油。你就用安尼甲鼓励，啊你若知伊明明就做袂到的，你甲伊讲你加油，你是嘛想讲你就做袂到，来加油。你知影伊做会到，你鼓励伊的方式甲态度就无共款。你知影伊做袂到，你讲就是另外一款。学生对耶稣讲伊是鬼啊，哪会伫水里行？就表示啊，伊根本就毋知耶稣，根本无真明白耶稣。但是耶稣敢有讲伊嘛伊是鬼？会甲讲苦啊，规代阵变袂好啊，互你去受受的，清醒一下，佫会讲我是鬼，缀遮久啊，讲我鬼，真无礼貌。耶稣无呢？耶稣无呢？因为耶稣会知影伊到伫世间就是要互人明白伊。故事伫即头前讲啥物？迄时阵风影真大，船伫遐无想。
每一人拄着耶稣的时阵，拢是风险大无受来拄着。耶稣就伫遐上困难，咱感觉哪有可能信耶稣会安尼吗？我就毋信。信耶稣讲较好吗？我就毋信。信耶稣有灵有圣吗？我就毋信。但是耶稣无因为你毋是，伊就走啊。耶稣因为你毋是，顶倒啊行过来你的身躯边，要互你看。伊行黄文路的身躯边，互伊看。伊嘛互伊看，佮甲学生讲，是我，毋免惊啦，是我。学生听着讲是主，啊啦，心头有较惊一寡，伊会晓讲话，佮讲我听话，较懂我咧。伊讲我听话，所以我啦，我嘛将我听话回应互伊。所以老爸咧教即个囡仔嘛是啊啦，豆因为听话，伊咧讲啥物，所以囡仔嘛互伊听话回应互伊老爸，伊就开始感觉有一点成就感。教遮久啊，教30几遍，教到即摆袂我有要出头天的款。总是耶稣上问伊的时阵，彼得讲：主啊，若是你互我行去，若是你互我行去，耶稣讲：当然毋是我，你会当行啦。但是即句话是有出入的。彼得并毋是因为伊是耶稣，伊就行过，是安那？主啊，你会当行入水，无嘛互我行入水。安尼啊，我跟耶稣一样，我可以在水面上走。我有多一项功能，在水上行走。耶稣知影伊的心态毋对，总是耶稣嘛讲啥物？马紧，你来，你来，你来。总是来，毋知影讲伊来，看着风影伤大啦，就惊着沉落。伊老爸牵家即个囝中间时候，嘛有拄着安尼，拄啊开始烧战，感觉我足受伤，感觉已经有法度甲控制啊。有法度安尼甲调整啊，有法度甲牵架。哎，我来，你可以过来，过来，行过来，脚踏车骑过来，可以的。你今天买什么？我爸爸都骑得那么好，我也可以，我来看看嘛。做是徛会滑倒的，会啊，一定滑倒嘛。我是正常的徛，安尼我就会滑倒啊。佮讲你有自闭的，总是老爸问安尼讲你免来，来你照常甲徛过来。伊知影讲，伊这囝训练，伊知影讲，即个囝爱互实验，爱互经验着伊才会安那了解。所以讲你来，等于开始行安那有外口环境有风景，来咧试验伊到底有够信心啊。所以一个囡仔伊开始要学晓徛起的时候，嘛是安尼，等于摕伊头前讲来来来，伊是因为安那相信你才徛的，毋是讲伊我做老徛伊才徛。伊是想要徛，足想要参你共阮徛，但是啊啦，伊会惊。但是伊是相信你家己，相信你啊啦，你会甲保护，你会甲安插，你会甲斗相共，你才真正徛。总是伫伊徛袂上，有可能嘛是滑倒，有可能嘛是会惊，会徛袂好势，有可能伫遐一直喘一直喘。就是耶稣就伫遐讲，你袂惊，是我，你过来。即老爸嘛是安尼牵教伊的囡仔。你到伊囡仔真正学晓徛脚踏车，用3年的时间。耶稣嘛一直伫遐等彼得过来。耶稣嘛带这个学生3年久的时间咧训练伊安怎，恁爱真正明白我，恁才有得到我所有的疼、生命甲快乐。囝嘛通过参老爸安尼的互动，达到了解伊的老爸，老爸嘛了解伊的囝。互因的心因为疼，也结连做伙，互因毋惊艰苦，毋惊别人讲，毋惊讲我本身就是自闭的，我是自闭的老爸，我生甲即个囝，因安那爸仔囝手较勇敢行出来做见证。你看，自闭儿是我儿子，我儿子是自闭儿。伊无搁感觉自闭的是一个见证，伊感觉讲阮囝就是一个奇迹，是一个荣耀。伊荣耀对倒来，我跟他一起创造。老爸讲：今天没有我儿子，我不会站在这里。囝仔讲：今天没有我爸爸，我也不会站在这里。爸仔囝互相啊得到阳光。上帝耶稣到这个世间嘛是要帮助咱安尼，互咱参与共款得到阳光，互咱对着伊来得到拯救，互咱伫需要时，只要咱愿意伸出手，耶稣永远拢在帮助咱。只要咱愿意将手伸出来，耶稣永远就会抓着咱。所以上帝互耶稣甲伫世间咧提醒咱，一直咧提醒咱，
家庭的价值是啥物？信用的意义伫倒？咱信是要得到祝福，爱得到丰盛的人生、美满的婚姻、幸福的家庭，才要倒得到，拢对家庭来。上帝互咱一个家庭，拢要来体验起来。通过咱的信仰，拢看见耶稣安怎做，是要搁一摆提醒咱，只有安尼做，咱才会得到。无一代牺牲奉献，就无后一代。所以咱毋是批评咱真厚，是安怎后一代比咱搁较厚，是将咱所有的知识经验、财政安怎拢来培养后一代，互因比咱搁较好。用安尼，你才发现，原来疼甲陪伴是上大的贵人。老爸伊的坚持是因为疼，因为知影伊即个囡仔爸都无晓，爸都袂晓，所以伊一届搁一届，就算失败流目屎嘛爱甲教。伊知影伊的囡仔需要伴，伊工课辞掉，互讲食软饭的，嘛共项困伫厝的教伊的囡仔，陪伴伊的囡仔，直到伊真正行出来。疼甲陪伴是咱家庭的价值，是咱上主要。囡仔是咱的宝贝，囡仔是咱的宝贝，是上帝所赏赐互咱。所以，咱了解咱的囡仔，嘛，互咱的囡仔了解咱，互咱来看咱的囡仔做阳光，囡仔看咱的嘛做光明。我有这样的爸爸妈妈是我的骄傲，我会当有即款的囡仔，嘛是我的骄傲。这种骄傲毋是自然而然的，是因为咱用疼来管教，用疼来牺牲付出。嘛用陪伴，甲伊做伙来成长，对伫因看见咱家己，伊嘛对咱的身躯顶看见因的面。我的爸爸若会当安尼，我即摆只要好好学习，我将来一定比伊搁较好。我将来一定比伊搁较有才智。耶稣用疼，虽然伊知影比喻。是亲像迄个猴仔共款，食迄粒苹果是为着啥物？甲上帝边巧。伊讲要行是为着啥物？参耶稣边熬。总是耶稣用疼来讲你来。耶稣嘛即摆用疼甲讲尔，等于3摆无认主时，耶稣嘛讲我写俾你，共款是用一个疼来教伊，互伊知影耶稣是因为疼到即个世间，为着要救赎人的灵魂，无论疼100摆、2摆、100摆、1000摆，上帝永远疼咱，鼓励咱，行出咱家己来面对上帝所予咱的丰盛的人生的永远。耶稣嘛一直用陪伴伊的学生的身躯边，所以咱嘛陪伴伫咱细囝的身躯边，陪伴伊成长。总之，即个陪伴中间毋是啥物拢好做吼，毋是家己边仔讲看家己食饱，家己大张的吼。伊的陪伴啥物？爱趁教。伊需要时爱伸手甲掠条的，伊感觉孤单时爱甲讲，我永远跟你在一起，爸爸妈妈都为你祷告，你不用怕，来就对了，不用怕，我们会保护你，我们会帮助你。互你囡仔伫疼甲陪伴中间稳定来成长，永远伊就掠即个厝做伊的避风港，永远伊就知影讲，即个厝是上温暖的所在，就算伊去到倒，伊拢知影永远有一个厝咧等伊，因为迄是伊温暖的厝。迄是温暖的厝。咱就安尼，伫父亲节即天，也搁一届，加做咱每一个人会勉励甲提醒。家是爱的地方，家是爱与陪伴。原来用安尼陪伴咱的细囝，咱的细囝嘛用安尼陪伴咱到老。因为咱用安尼付出，囝嘛学咱用安尼回应互咱。所以上帝讲，你祝福人，伊若要你就摕去。伊若伫咧，倒在你的身躯边。你若用安尼关心照顾你的囡仔，以后咧，你的需要时，你的囡仔嘛会安尼来关心照顾你。你若教愈好咧，伊回应互你的好就愈多；啊，你若教愈少咧，伊回应互你用的嘛是减少。所以有效甲无效在伫咱，有效甲无效在伫咱即马所做。咱做伙认真，做伙拍拼，互伊真做是有功效的。佫是有效，咱重新来祈祷。主啊，上帝，阮感谢你，让你互阮婚姻、家庭、甲细囝
来加做阮跑走人生道路，对领受丰盛应允祝福的管道。看记者的，阮知影阮家一个责任；听记者的，阮知影阮家一个期待甲目标是需要阮去迈进，需要阮去努力的。主恳求你来帮助阮，互阮得到这个智慧甲气力、勇气来行出即款的疼，伫阮的家庭、婚姻甲生命内面，互这个成做阮的气力，成做阮的愿望，也成做阮的知识来照顾、来教育你所互阮的细囝。伊是阮的宝贝，也是阮将来的愿望。恳求你帮助阮，用精神、用体力、用疼来灌溉因的身躯顶，直到因大汉来成做阮的荣光。主要恳求你帮助阮，也做一个上等的父母，互阮成做囝儿的骄傲，互因感觉有阮即款的父母是因一世人的荣光。愿你甲阮三甲伫地，帮助阮伫生命内面会当哪来哪好，哪来哪成长，哪来哪改变。愿阮谦卑顺服伫你面前，照你的真理来行伫阮的家庭、婚姻甲亲情的中间。愿主你掌权来做阮的上帝，引带阮、带领阮，行伫你唯德的道路。愿祈祷感谢恳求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。阿门。